大家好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有关桃花运的几种手相特点呢、啊。手掌上啊有一些特殊的纹路啊，给人带来这种异性缘啊，增进你的桃花运啊。在现在这个单身很多的一种社会啊，我们现在社会来讲啊，这个桃花运也是非常的重要啊。那么第一个呢，是在金星丘的位置出现了金星纹啊，靠近大拇指这个位置啊。生命线内侧，这个叫金星丘啊，在西洋手相学当中啊，这个称为爱神之丘啊，又跟这个爱情和感情啊、恋爱有关系啊，所以说这个位置，特别是在这个艮宫的位置，也就是这个金星丘正中央这里啊，附近有这种小小的星纹，那么这样的人呢，不论男女，往往桃花运不断啊，甚至有可能是啊跟显贵之家交往。鱼跃龙门啊，说的是这个跟这个以前我们讲的这个结婚线到达这个太阳丘的位置，已经到了这个跟太阳线结合的位置。那么这个是往往是因为姻缘而获得名望啊，就是说啊，说白了就是嫁入豪门啊，能够嫁到一个非常条件不错的家庭啊。那么第二种情况呢，是天文比较长啊，天文呢长达十指之下，这样的人呢，这个感情的历史比较丰富啊，在感情上是敢爱敢恨啊，不过为人比较爱吃醋，往往容易和另外一半呢发生争吵啊，这点需要注意啊。这个是，但是他桃花还是不错的啊，感情经验是非常的丰富啊。这是一个天文啊，天文比较长。那么第三个特点是天文和啊，就是这种情况啊，天人跟人文啊，天文跟人文呢、啊。我们这个天文刚才讲的天文比较长是这个啊，长到这个食指的下方。这个第三个特点就是天文和人文呢、啊、是相结合啊，也就是在这个食指跟中指之间啊汇合在一起啊。一般普通人的手相啊，他这个人文呢、啊、是跟地文结合在一起这样走的啊。那么他的这个智慧，他的这个人文跟天文结合在一起了啊，这种手相纹路还是比较少见的。那么这种情况的话，不论男女，在生活当中啊，人缘极好啊，感情顺利，朋友多啊，婚后呢也是能够美满幸福啊，这是非常不错的一种，就是你的这个感情啊跟理智啊相互都结合在一起啊，既不会太感性又不会太理性啊，就是说一种非常很好的状态。好了，内容就分享到这里啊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